联盟大事，场外风云，白话美职篮，一起聊个球。我是老白。2月14日 ,NBA 常规赛继续进行，勇士主场迎战奇才。此前勇士战绩为28胜28负，排名西部第九。奇才此前战绩为26胜29负，排名东部第九。被开拓者在小佩顿交易上坑了一把后，勇士选择打碎了牙往肚子里咽，接受这笔交易。不过联盟已经调查开拓者，开拓者有可能被重罚。此外，库里在接受采访时透露，目前自己还没有明确的回归时间表，全明星周末后还会缺席一段时间。而小佩顿的伤情在赛前更新，最少要等到一个月后才能重新评估，很有可能无缘常规赛阶段的比赛。今天的比赛，奇才这边库兹马继续因脚踝伤势缺席，奇才首发为莫里斯加比尔加基斯伯特加波尔金基斯加加福德，勇士首发普尔加卡莱加维金斯加追梦格林加卢尼，勇士第一节形同梦游，波尔金基斯轻松冲击篮下，格林莫名其妙吃计犯，莫里斯内外开花。勇士这边虽然依靠克莱和卢尼得分咬住对手，但防守端漏洞太多了。克莱手感很好，中段普尔和维金斯也连续得分，一度反超奇才。不过双方战至23平后，里尔和波神下起三分雨，波尔金基斯连续得分，打出一波16-3的高潮。杰莫迪温森左压哨三分命中，第一节勇士就落后奇才10分。数据统计显示，勇士第一节让奇才投出了75%的命中率，这是勇士最近三个赛季以来让对手单节投出的第二高命中率。特别是卢尼下场后，勇士替补对不上波神，第二节开打后纳恩连拿5分，此时勇士已经落后15分之多。不过勇士触底反弹，迪文森左命中3分球，克莱和库明加两人内突外投连拿10分，直接打定奇才。勇士内线短板解决不了，不过迪文森佐和维金斯两人接管进攻，加上杰罗姆的突破，勇士瞬间追到只差1分。后半段科尔也吃到计犯，克莱和杰罗姆带队反超，克莱甚至上演空切暴扣的名场面。半场结束时，勇士71-66反超奇才，克莱独砍20分，维金斯和迪文森佐都有11分入账。其实上半场普尔过早犯规提前下场，勇士反而收获了更好的局面，杰罗姆利用节奏频频得分，战术体系也明确让维金斯来吃低位，嘴哥也是火力全开。与此同时，嘴哥不仅外线要防守普尔，内线还要强顶波尔金基斯，这场也是好好出了一身汗。除了维金斯的发挥，防守端更多使用库明加和穆迪，有效完成防守升级。虽然内线上仍处于劣势，但外线防守明显提升，全队合力在上半场完成反超。然后第三节开打后，维金斯内外开花，加上普尔的2记3分球，勇士逐渐将分差拉开。不过比较尴尬的是，普尔的防守形同虚设，比尔多次一步过掉普尔，直接面对卢尼。中段节迈克尔格林命中3分球后，维金斯单打连续命中，此后维金斯的3分球直接把奇才打停。当维金斯找到手感后，奇才就按不住了。后半段节迈克尔格林连续扔进3分球。三节打完时，勇士106-93领先奇才13分。克莱帮助球队度过艰难期后，维金斯联合杰迈克尔格林加杰罗姆加迪文森佐这套阵容一直都在赢分。第四节决战，卢尼和普尔连续得分，中段维金斯挺身而出，连续在篮下致命暴扣，奇才并没有投降。波尔金基斯连拿7分，决胜时刻，迪文森佐和克莱下3分雨，比尔和基斯伯特带队疯狂追分。最后100秒，两队都在打铁，关键时刻迪文森佐3分球杀死比赛悬念，最终勇士135-126击败奇才，勇士结束2连败。本场比赛克莱3分球13中4，算上4记3分球，克莱迎来自己生涯第2100记3分球里程碑，成为 NBA 历史上第12位解锁这一成就的球员。勇士从第二节一度落后15分到之后的翻盘，克莱帮助球队度过最艰难时期，而维金斯的爆发奠定了勇士的胜局。自从伤愈回归以后，维金斯的状态一直没有达到最佳状态，今天对阵奇才，上半场他就砍下11分2篮板3助攻，下半场当奇才展开反击的时候，维金斯总能及时站出来得分，为勇士稳定局面。第四节最后时刻打进关键球，此役他出战39分钟，投篮23中12，其中3分球6中3，罚球2中2，拿到全队最高的29分外加7篮板4助攻的数据，正负值加21。科尔可以给维金斯设计更多无球战术，毕竟勇士首发所有人都能传球。此外，迪文森佐带队，联合杰麦克尔格林和杰罗姆，
手感也都很好，默契慢慢建立起来。迪文岑佐上半场就砍下11分，第四节最后时刻命中致命三分，彻底杀死比赛。全场9中6，3分9 8中5，砍下17分1篮板3助攻。杰勒姆半场7分2篮板4助攻，全场9分2篮板7助攻，屡次送出妙传。格林上半场只有3分，但下半场爆发砍下11分，全场5投5中，3分球4中4。100%命中率，贡献14分1篮板5助攻。他们三人的出色表现也是勇士获胜的重要原因。唯一一点不好的是普尔在场失误多，防守不利，起伏太大了。普尔虽然偶有灵光一现，但他的失误太多了，进攻端的表现远远无法弥补糟糕的防守。虽然最终勇士仍然取胜，普尔的使用需要重新考虑。老生常谈，之前就说过很多次，科尔是否能明白三后卫实在防守太糟糕，普尔的战术地位需要下降，他更多可以扮演三分投手，要提高维金斯的战术地位，让他多打低位。库明加和穆迪要增加上场时间，提高锋线高度。迪文琴佐真好用，让他出任首发控卫，然后是汤普森、维金斯、格林和卢尼。普尔上来不要持球就接球投篮，讲这么清楚，科尔到底记笔记没？赢下本场比赛以后，勇士29胜28负，排名西部第9，距离第8的森林狼只差半个胜场了。下一场球面对快船，如果他们能够爆冷拿下的话，很有机会避开附加赛区。除去比赛之外，昨日勇士为了得到小佩顿，勇士送走了怀斯曼。麦尔斯透露，关于是否交易怀斯曼，队内进行了激烈的辩论，最终得出的结论是勇士给不了他需要的上场时间，而且要优先考虑目前能做出贡献的人。做这个决定很艰难，我们无法在这里给他足够的出场机会、出场时间去成长。之所以最终送走他，更多的是我们相信他依然能成为一名优秀的球员。同时，勇士总经理迈尔斯还透露，勇士接下来的目标有可能是通过买断市场获得一位中锋。他是7英尺高还是8英尺高并不重要，任何买断谈话都必须与教练组合作完成，因为如果他们不打算使用他，为什么要引进一名球员？迈尔斯说，但如果教练组和管理层认为有一名球员有帮助，我们绝对会瞄准那个人。对于勇士而言，他们肯定想寻找即插即用的球员，如果找来后又无法登场，那就毫无意义。现在买断市场也很活跃，能用的大个子也是凤毛麟角，不能再犹豫了。戴德蒙被签，哪怕是诺埃尔或伊巴卡呢？作为一支志在夺冠的球队，就不能有明显的短板。然而勇士的短板全联盟都知道，那就是阵容太矮。上赛季勇士拥有奥托波特和别利查，其中奥托波特身高2米03，别利查身高2米08，这都是勇士非常重要的护框高度。然而本赛季的勇士只有卢尼和格林，而格林身高其实只有1米98，卢尼身高不如别利查，没想到吧。卢老爷的官方身高是2米06，比别老师矮了2公分，因此这就是为什么总感觉本赛季勇士内线老是被暴打的原因。一个森林狼的替补中锋里德都可以呼风唤雨，而魔术的武切维奇更是在勇士的禁区予取予求。在冷兵器时代有一寸长一寸强的说法，而在 NBA 的赛场上其实也有异曲同工之妙。身高不足，这是非常致命的劣势，尤其在七场四胜制的季后赛，对方会研究透你的缺点，并持续撕裂你的伤口。最最重要的，这个劣势并不是通过战术执行可以解决的，你把科尔脑袋想破，他也不能让库里突然长高10公分。那么勇士这个问题就是无解的了？其实也不是，勇士当下唯一的解法恐怕就在于买断市场了。而买断市场上适合勇士的4-5号位有两人，一是凯文·勒夫，二是伊巴卡。其中伊巴卡是首选，因为伊巴卡的防守比勒夫更好，同时伊巴卡拥有一定的篮下制柄能力，在终结能力上老伊巴卡要略逊于凯文·卢尼。不过勇士其实并不缺少进攻能力，对中锋的定位向来是工具人，换句话说，勇士似乎命中缺中锋。从2015年夺冠起算，效果最好的中锋是博古特，所以勇士当年会选怀斯曼，结果最终还是双输的结局。也许这就是命，天命不可违。那么如果签不到伊巴卡，老对手凯文·勒夫其实也是一个非常好的选择。如果选勒夫，那就是上赛季别利查的定位，空间型五号位。除了三分球之外，勒夫还有一项绝技，那就是篮板球。但是勒夫的防守一直被人所诟病，还记得当年的奇勇大战吗？勒夫是库里和克莱重点针对的对象。简单点说，
就是要防守选伊巴卡，要进攻选乐福。总之，如果勇士今年的目标还是夺冠，且老板不怕继续花费重金，勇士就应当出手买断市场，否则以当前的阵容困难重重，尤其是如果过五关斩六将后总决赛最终遇到雄鹿，那勇士可真就太难了，几乎毫无机会。